1月24日 ，Selina 在微博晒出与爸爸妈妈以及妹妹任容萱全家出游的照片，发文庆祝新年，猪年拜拜，谢谢你的照顾，鼠年 biu 了还请多多照顾，一家人开心合影，将腿一起伸长，幸福满满。另一张照片中 ，Selina 自己一个人站在涂鸦墙前，摆着妖娆的 pose， 很是性感。网友看好，纷纷留言称：“祝超高颜值的一家四口新年快乐！”哇哦，我萱的大长腿呀！祝你们全家人新年快乐，永远幸福，好温馨的一家人，新年快乐呀！任嘉萱19岁时报名参加了宇宙2000实力美少女选拔赛，获得第一名。她与参赛成员田馥甄、陈嘉桦共同签约华研国际音乐，组成 SHE 组合。华研公司为任嘉萱起名 Selina 为艺名。